清明节的诗句：清明时节雨纷纷，路上行人欲断魂。杜牧《清明》。明朝寒食了，又是一年春。顾太清《临江仙》：清明前一日种海棠。借问酒家何处有，牧童遥指杏花村。杜牧《清明》。春城无处不飞花，寒食东风御柳斜。寒食东风御柳斜，韩红《寒食》。燕子来时新社，梨花落后清明。晏殊《破阵子春景》：日暮汉宫传蜡烛，青烟散入武侯家。韩红《寒食》：春水传如天上坐，老年花似雾中看。杜甫《小寒食舟中坐》：梨花风起正清明，游子寻春半出城。无为信《苏堤清明记事》：无花无酒过清明，心味萧然似野僧。王禹称清明，听风听雨过清明。吴文英风入松，听风听雨过清明。素衣莫起风尘叹，犹及清明可到家。陆游临安春雨初霁，佳节清明桃李笑，野田荒冢只生愁。黄庭坚清明，南北山头多牧田，清明祭扫各纷然。高柱清明日对酒，风雨梨花寒食过，几家坟上子孙来。高启送陈秀才还沙上省墓。二月江南花满枝，他乡寒食远堪悲。孟云卿寒食：地里种清明，地里重清明，人心自愁悲。孟浩然清明记事：钗桐花烂漫，乍疏雨喜清明。柳永木兰花漫，钗桐花烂漫。百草千花寒食路，香车系在谁家树。冯延巳却踏之，几日行云何处去。谁把电筝一玉柱，穿帘海燕惊飞去。冯延巳却踏之，清明。瑟瑟清寒，剪剪风，小梅飘雪杏花红。行墨夜深。